高庙公所跟建益公司合作，2年前就开始研发哈，最主要是我们的果皮削完之后随意乱丢造成环境的污染，还有农民生产出来的根茎叶，跟那个龙膜放在田土里面增加那个困扰。高庙公所这边特地请公司，经纪公司特别来研发，最主要是农民非常方便，跟公司研发，他会到农田帮他们取。最主要是那个 PE 膜从侧芽，开始栽种的时候，它已经隐藏在地里面了，它一直没有办法取出来，所以我们根茎叶在起合当中，把 PE 膜也把它翻开来，做一个分类，增加土壤的营养，减少土壤的温暖。凤梨收完之后，我们还要再搅碎。会请中根机下去搅碎，搅碎之后会有一些菌，里面还会发酵，发酵的时候土壤会有一些菌，不好的菌。等到要种植的时候，还要再多使用农药下去杀菌，不然凤梨种下去，凤梨的苗种下去会烂掉。因为像以前的话，你搅碎之后还要静置至少3个月到半年之后，你才这一块土地才可以再利用啊。一期的凤梨等于是以前要4年才能2收，现在如果能少了这个，它多了这个步骤，我们等于说3年多就可以收成，我们少了这个第一个租地的租金，再来少了用药用肥。凤梨叶的话，我们现在就是可以取出这些纤维，然后做成凤梨纤维。凤梨纤维可以做我们一些就是当成一般的纤维跟那个纺织类的产品的原料。粗一点的可以做地垫，细一点的可以做帽子、衣服，然后袜子之类的，还有包包等等产品。它的韧性会比一般的纤维好很多。我们可以做成一些我们的凤梨酵素的切片，当做饲料的添加物。其他的像这些那个酵素经过切片以后，经过粉碎以后，我们可以做成猫砂。掌握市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众所周知，凤梨是台南很重要的，也是品质非常好的这个果品。可是所留下来的农业废弃物，包括凤梨的叶、凤梨的茎、根，以及相关在田间的农膜，这些其实坦白讲都很困扰的农民以及环保单位。如果说把根茎叶打碎进入到田里面，要隔很久才能够分解，少则办180天，多则上1年也不一定。所以说，为了增加农民的农地的凤梨田的生产力，减少这个资源的弃置浪费及减少农药的使用，我们特别跟厂商合作，来这个引进最新的技术，能够把凤梨的叶子可以做成纤维，凤梨的根茎可以做成饲料，以及这个酵素的萃取。至于这个凤梨的叶子可以做出来的纤维就可以做成衣服，做成地垫，做成背心，做成非常多，这是非常好的麻类的纤维。因此呢，我想说这是一个非常成功的，而且能够减少农业废弃物，增加循环经济，而且可以让农民的收益增加，对环境更友善。双赢甚至是3赢的政策，我们还会持续推广，也希望将来配合我们的这个凤梨生产，那能够让更多的农民受惠，也能够让我们地球永续贡献出新力。大家好，我是杨春怀，欢迎收看6月初3礼拜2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先来关心议会市政总质询，议员李定国对民主保存和公共建设影响提出甲市府探讨。另外，伫交通部分，包括着新台病院、后加医权、甲永康中正北路规个路口的交通问题，嘛提出甲交通局讨论，希望寻求改善办法。议员李定国表示，民主的保存真重要，但公共建设甲着人民财产嘛同款的重要。议员批评真侪地方的建设，因为卡伫个民主的调查，地主工程一拖搁再拖，甚至开大钱来考古调查。互议员不得不怀疑是毋是有道理。不是我们图利，是我们任人宰割啊。然后他说1个月就1个月，他说1年就1年，没错。我们多少公共建设就这样3年、5年、10年。接续议员李定国嘛关心交通的议题，尤其新台病院门诊大楼伫个改建启用以后，周边小东路的交通就相当的混乱。病院为了管制地下停车场车辆的进出，
伫个路边来徛三角锥，严重影响到基慢车道。议员认为病院的腹地有够大，但却一直无一个单位有办法来改善。市府单位不管是警察局或是交通局这边，已经协助在小东路上的处理非常多了。譬如说，我们都把最外侧的路边的停车格通通取消，变成是慢车道。没错。那让它至少可以排一点点的这个队伍到道路上。腹地可以改善，它为什么不去改善？我们知道成大当然是它的校园内部跟不同的学院，这个我想方案我们都提过给他了。那我想，我们会在积极的在跟成大校方这边来做协调，因为它是有空间改善的哦。同款的交通问题，还有台线中正北路，日前因为严重的车祸事件，议员认为是交通设置设计不良造成。对此，交通局长嘛回应会来检讨改善。台南新闻林跟杨顺怀采访报道。台南市永康盐行市场迁建，市府启动都市计划变更。议员杨忠成透过质询，认为大湾市场嘛应该会当，尤其大部分土地拢是国有财产属的，建议由市府主导，看如何把用。对此，市长承诺年内会启动开发。曾经担任过大湾广河宫董事长的议员杨忠成，不管是伫董事长的期间，或者是议员的任期，拢一直为着大湾市场的改建来努力。尤其伫个去年，看到盐行市场的迁建，市府启动都市计划变更，伊认为盐行市场会使，大湾市场嘛应该会使。尤其大湾市场大部分的土地拢是国有财产署甲伫广河宫的，因此建议市府应该启动开发。市场中建上好是有偿拨用，变做市府来主导这个开发。然后呢，但是有一点就是拜托议员你也去协调一下，就是讲好啦，咱即摆处理土地要起，可能要3档、2档，较紧的话，就2-3档、2档外，下话这段时间摊还要去对，好，你都要有一个所在互伊起。这个摊贩，阮广河宫后壁面有一块500-600平空地，你讲会多的，阮这个空地拢唔敢开发。2200平方公尺嘛，就多600平，800平。阮迄个空地拢唔敢开发，就是咧留咧做市场，临时市场了对啊。签线时阵会当来应急。另外，伫个市场改善方面，虽然市府经发局有补助征收的费用，包括照明、地板、甲着天棚顶，不过因为计划伤过赶工，加上卖方还阁需要负担一半。对此，议员则表示，看会到食袂到。而且卖方嘛无法度来销售。台南新闻林跟杨顺怀采访报道。台南运河有着特殊的自然景观以及历史人文条件，明年嘛是开通100周年。议员李克维总咨询，呼吁市府推动加比应该一条街计划，参考高雄爱河等所在的成功案例，打造属于台南的观光亮点。高雄爱河有侪热门 IP 前往展出大型的充气翁仔，唔但带动观光人潮，还阁有江边相机。颠倒来看，台南运河虽然将要迎来开通100周年，有丰富的历史人文，也毋过互人的印象算是一个字臭。因此，议员李克维建议市府会当打造加比应该一条街。今嘛一个运河，我觉得这个空间的使用人略显不足啦。我们要是可以引进一些商业的行为啊，这个咖啡轻食啊，是一些特色市集甚至是小型的展演舞台。咖啡、音乐一条街的一个结合。除了每一档的酿酒比赛，根本无任何的看头会当吸引游客。议员表示，会当结合水花景观、市集经济，甲暗时的文化展演，发展一条具有观光功能、甲城市美感的台南运河。台南运河游河的民间自提的一个 BOT 案，那这个招商已经启动啊，在
民间资金的部分，我们预计是引进是1.2亿元，是规划是这样子。那预计会在2027年会完工，有3座的油气码头，会串联安平老街跟海岸的国华商圈，会形成大概6公里的观光廊带。夜景啊好，华灯初上也好，夜幕低垂嘛会使，就是讲迄边遐爱有一寡足红足水的，因一定有景点，一定爱有景点，人才愿意来。啉着咖啡食着轻食，伫遐咧袂歹。嘛才有这个心情，而且准有音乐演奏、街头艺人的表演，这嘛较有迄个气氛。市府伫113年就启动 BOT 招商案，投入1.2亿资金，串联安平老街甲海岸国华商圈，同时鼓励青年创业，进一步提升城市品牌形象甲公共空间的使用率。台南新闻林跟杨淑怀采访报道。因应台湾高龄化社会的发展趋势，市府积极补建长照资源。3号由市长黄伟綽代表市府，甲省保集团签署南区盐埕段国有土地开发长照机构兴建营运案，实现在地安乐的环境。台南市政府携手省保集团合作共建高龄友善城市。将伫咧南区新建一处长照机构，其个面积大约是660平，将会投入6亿新台币兴建，预计伫咧117年兴建完成。3日下晡伫咧永华市政中心举办签约仪式。造福更多的长者，我们是不是呢？再次掌声一起好吗？台南市政府跟省保集团的合作，终于把这个土地能够得到一个最好的运用。也就是说，它设定地上权50年，那50年的期间，其实土地还是国家的。那但是这个由省保集团跟日本的元气集团合作，来设立长照的这个中心。省保集团也携手日本上大社会福祉法人甲全国性综合健康养老集团、日本元气集团，成立省保元气长照社团法人，以台南市作为出发点，共同推出新形态老龄照护中心。非常高兴的这一次能够跟台南市政府合作来建立这个有就是长照的设施。那更幸运的就是我们刚好也找到这个元气集团元气集团在日本已经经营50年，他们大概有1万床以上，所以他们的经验非常丰富。所以，因为我们省保，我们虽然对这方面有兴趣，可是我们没有经验，所以我们就一拍即合，然后刚好这个政府有地，所以马上就决定下来。活化再税局限制国有地，建设成为新形态老龄照护中心，将提供日间照护、大数式的长照服务、福建资源、甲居家照护等多元化服务，不但会当照顾咱市长者，嘛会当带动地方经济发展。这个签约的计划呢，是我们在南税山村啊，就是以前我们财税局的一个宿舍那它是在国有地上的一个既有建物那因为年久失修，还有历经2次的地震所以我们想办法把它活化那也很高兴我们省保集团的陈董事长呢愿意来做这个一个投资那投资的标的呢，就是要在这块土地上呢来新建一个93床的一个日照的一个长照机构。那我想呢，对于我们台南市即将迈入这个老年化社会的一个长照的需求会提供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协助那同时整个案子投资的金额也高达6亿，所以呢未来我相信也可以来带动我们当地的一些就业的机会，还有繁荣的一个机会财税局表示，将会持续盘点限地的公有资产，并积极推动活化再利用，导入具有公共甲公益性的设施，提升财产使用效率，创造和民众有感的公共服务，达到公共利益甲资源有效运用的双重目标。台南新闻张秀伟采访报道。旅游景点、私房秘境拢底家，特色美食乐利哉，生活时事抢先报，中嘉新闻周报，深耕在地，放眼全国，掌握最新地方资讯。
每周六下午1点就在高雄都会台。台南市义心爱心会捐赠10万块，予台南市人民服务处作为关怀人民家属以及相关活动办理。以实际行动表达对退伍军人的关怀爱护。台南市义心爱心会特别捐赠10万块，予台南市人民服务处，由处长王国玲代表收证，并回赠感谢状，表达感谢之意。现场气氛相当温馨，略尽这个绵薄之力，来做这个善款动作，然后由我们农务处的王国伦处长来持续的话，来把我们这个照顾农民这些农眷这些善举义行把它延续下去。我相信未来在王国伦处长的带领之下，我们农务处在照顾农民这个方面的话，一定会不遗余力，更好的去把这些善行善事的话继续下去。义心爱心会成立已经8年，是一群有爱心以及关怀贯穿的企业家所组成。长期投身公益活动，无定期捐赠爱心物资，对着各地需要长期照顾物资需求的个案提供协助，并持续关怀人民。台南新闻社会采访报道。大新营区艺术才能美术班联合展览伫新营文化中心展出。展览由华顶国小、新进国小以及南新国中3间学校美术班共同参展，展现学生创意甲能量的艺术成果。请揭幕。大新营区艺术才能美术班联合展览，集结了3间学校美术班学生的精彩作品，展现各自主题甲风格。3校联展，每一个学校呢的创作主题都各有巧思，包括月经国小的我们这一班，还有新进国小的锅烧意面，还有南新国中的一展青春，都可以看到小朋友呢满满的创作力。恭喜他们在艺术的领域呢学有所成啊！希望呢他们经过这些艺术的熏陶，可以将艺术的种子在他们的内心中呢不断的萌芽茁壮，然后成为他们一辈子无可取代的艺术的软实力。艺术才能美术班联合展览举办迈入第32档，已经成为大新营区美术班的传统。不只让学生有展现才能的舞台，也透过美术作品抚慰市民的心声。台南市大新营区的3校美术班联展，这已经进行32年了。那这已经是变成大新营地区美术班的一个很好的传统。那这个传统它所代表的意涵就是学生的舞台。那学生他们在通过美术班的一个甄选，那经过这几年所有老师的指导，一个艺术的陶冶，在毕业季来临的这一刻，将他们在美术班所知所学，用最真挚的方式，把他们心中的美，用画的方式呈现出来。那不仅是对自己这美术班学习过程中的一个自我肯定以外，他们也用美来陶冶我们所有市民朋友的身心。以共学、共享、共乐3大核心理念，鼓励学生为生活甲探索当中激发创意，并透过展览呈现艺术学习成果。台南新闻张秀伟采访报道。位伫桃园八德的美德糕饼店，凭着家族2代烘焙的好手艺，创新求变、美味搁纯天然的糕饼产品，唔但伫侪侪比赛当中得到侪侪奖项，嘛成为桃园知名伴手礼。对着镜头做回来看。桃园市政府在2024年从过往10年获得金牌好礼的业者中，再精挑细选出最具代表性的13家淘金好店，以及10项的淘金好礼。其中知名老字号糕饼店美德糕饼店脱颖而出，是唯一获得双料冠军的店家。旗下有多款产品都曾在全国大赛中获得大奖。美德糕饼店的创始人表示，一开始都是自己慢慢经营，后来2个女儿加入，注入年轻人的新想法以及在经营上的创新做法，加上全家人有一样的目标。
标，共同前进，才有现在的傲人成绩。陶起书当初是桃园刚好要升格，桃园起飞，所以呢，我们的设计上就用了一个飞机代表航空城，也代表桃园国际机场，所以我们有一个 slogan 叫桃园起飞，陶起书，讨好你的心。那这个饼当初心仪用的就是葡萄跟起司。他把跳脱传统的饼，他年轻人不爱吃饼，所以他在这里面去用了一个日式跟那种就是传统的做法，改变了一个陶起书的口味，对。然后因而我们也去比赛，也拿到那个桃园10大伴手礼，也参加了国际品评会，拿到国际冠军、亚军，对，亚军第2名，对。这个所以这个陶起书其实也是参加了，还有台湾100大伴手礼，对，也得了蛮多奖。美德糕饼店屡获桃园10大伴手礼、台湾伴手礼金牌好店的第1名口碑保证。店内精心制作的桃园伴手礼陶起酥、八德名产8块饼以及各式的养生糕点，用料实在，名副其实。目前主要产品由美德2代的传人钟欣怡监制。从织田治果西点专科学校深造回台的他，让母亲游素兰谈起自己的女儿时，充满着骄傲。一开始我们的本业是做汽车的配件，那因为那个心仪他就喜欢做甜点。那因为他念完高中以后，他想要去日本留日，然后他希望走甜点这个区块。所以他后来告诉我，他想要走甜点。那爸爸以前就做甜点的，他说他想跟爸爸一样。我说甜点很辛苦，然后他就说，可是我喜欢啊。爸爸就说好，那你就去学甜点。那因为他要走的是甜点，那我希望走的就是食安这一块。我希望就是说，因为很多添加物，我现在看到很多那一种就是肿瘤啊、癌症啊，然后医学上查不到的病因。那我只知道说，添加物越少，对我们人体越好。美德糕饼店自成立以来，坚持使用天然食材，手工制作，成为许多桃园市民婚礼喜饼、伴手礼的首选。期望将台湾的糕饼文化代代相传，让传统美味永续流传。欢迎民众前往美德糕饼店品尝这些荣获大奖的经典美味。记者施凯文、刘雨婷桃园采访报道。台北文山区有一个所在，真少人知影，是福德溪环保保育公园。原本是粪扫掩埋场，经过侪冬保育，即马是都市当中罕见的免费亲子花草场，以及唯一无人机合法区。区公所日前嘛办理地春节活动，透过镜头做回来看。台北市文山区公所日前举办茶顺节嗨翻草地派对活动，带领大小朋友到文山区秘境福德坑环保富裕公园，搭乘滑草车，在一大片绿油油青草，体验由高往低高速俯冲的瞬间快感，充满欢乐刺激。我们参加文山茶水节，然后第一次认识就是有福德坑这边，因为以前都是耳闻，从来没来过。第一次来玩就是有滑草，很好玩，而且还是免费的。规划蛮好的，有就是区公所提供你可以接驳，让你知道怎么上来这个地方，然后还有就是人员协助你可以就是玩滑草，小朋友也都很安全的部分，然后还有好玩的泡泡活动，其实是很快乐的亲子活动。一个天气这么好的状况之下，其实很建议大家都可以就是在户外走走。如果就是区公所有办这种好活动，我们一定要再来参加，尤其它还是免费，欢迎大家一定要来参加。我们是台北市福德航空模型运动协会哦，那这里是我们木栅的这个文山区的这个福德坑环保。这个降下来都要降到原来那个飞的地方。我们这边是台北市唯一一个就是合法的飞行场哦。那这里主要是活动就是这些航空模型的这些训练跟飞行哦，跟休闲娱乐的飞行使用。OK， 好，那这边跟其他的一般我们在飞的这些飞机比较不一样的地方，空拍今天不一样的地方，这边的绝大部分的这些飞机都是没有自主导航的，它是手放掉或什么都是完全手动控制的。那主要在训练的就是个人的控制的一个能力哦。那我们有分区分种，那所以我们这边有3种不同构型的飞机都有在飞，有固定翼飞机，然后中间这边有直升机，另外那边还有穿越机的飞行场。那我们这边也培育蛮多国手去参加比赛。
台北市福德航空模型运动协会张俊伟会长介绍遥控直升机国手操作示范遥控直升机和飞机飞行秀，现场摆设许多遥控飞机模型，增长亲子见识，让小朋友有机会接触遥控直升机的飞行及构造原理，欣赏遥控飞机翱翔天际的美景。各位小朋友，今天还有家长带小朋友来哦。那我们这边是台北市唯一一个合法的飞行场。好，那这边呢跟你们一般团是最近小朋友可能会觉得看到那种空拍机啊，为什么不太一样？我们这边的飞行场主要飞行的还有各种不同构型的飞机。好，那空拍机呢属于多轴机。那这边呢，你们现在看到的这个区块是我们固定翼飞机，所以你可以看到有很多那种像我们看到的飞机啊，这种在我们的构型上面来说，它叫固定翼的飞机。那你看那边有那个阿贝，应该叫阿贝，他在飞那个是在准备那个是油机，那个是汽油动力的。那现在你看到这一些，有一些现在要降落，这个是电动的。好，所以我们现在有各式各样不同的飞机，好，跟不同的动力。那这里很多我们控制的都是纯手动控制，好，是没有电脑在辅助的。好，那在过去那边你可以看到有直升机，啊，直升机。然后再等一下，我们再走到过去那边呢，那边还有很多其他的小朋友，啊，那边是穿越机。好，是我们现在那边小朋友我们在训练，有一些是国手是要比赛的，对，好，那等一下直升机的部分我们也有就是国手的教练啊跟国手在那边哦。那我们先看一下这边，一哥你刚好要上去吗？看这台飞机，可能有一些人在电影里面有看过，有看过这台飞机叫什么？这台飞机是 F14，就是阿汤哥我们的那个捍卫战士里面哦，第一集、第二集都有出现的飞机哦。然后你会看到它可以变异形，它的异形结构是可以变的。那我们航模飞机在做的时候，有一些异形结构好帅哦，变化仿真哦。有时候也会变成那个寒暑假也是那个托儿中心。啊，小朋友爸爸妈妈上班，然后上来，那我们会有一些会员会帮忙协助照顾我，那让他们在这边学习飞穿越机的技巧。啊，那你们可以看到穿越机它主要是 FPV， 就是第一人称的方式去看飞机。对，好，那其实速度会非常快。像你是 HD0， 那草地上摔，它其实就是在地上滚。那你就是极限你把轻出去飞行，那这个主要就是穿越机的一个结构跟那个，电池我们下挂，然后中间的部分有一些它是掌谱哦，这里呢就是电子变速器、飞行控制电脑跟图传影像系统3块板坐在一起，还有马就这样子，好，所以这就是穿越机的结构。对，但是它主要是全手动控制。它跟我们空拍机是完全不一样的，因为空拍机是电脑在控制，然后有 GPS 或是它有视觉定位系统，这个没有，这是纯手动控制。家长与小孩透过游戏互动的方式，建立彼此和谐的桥梁，让亲子家庭一起共度周日假期。区公所也利用关东旗布条及海报设摊宣导市府最新生育奖励金加倍送及催生助养新政及性别平等观念，让民众更能了解最新福利政策。记者翁俊台北报道。感谢你收看6月初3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我是杨淑怀，咱再会。哇，今天来的人还真多！我在现场拿吉他表演一下，来炒热气氛。
这样演奏别人的歌曲，不知道有没有著作权的问题？没问题，不用担心哦。只要符合著作权法第55条，非以盈利为目的，未对观众或听众直接或间接收取任何费用，未对表演人支付报酬3个要件，而且属于非经常性、非例行性质特定活动，就可以在活动中表演，不需取得著作财产权人的授权哦。尊重著作权，让我们的创作世界更加美好。浓烟是火场内的头号杀手。我们用1比1打造居家的实验屋，用2间房间来做对比的实验，一间门是开着，一间关上门。